每次采收，族人特别付诸节省人工成本，在短时间内手工采完。随着梅子收购价格逐年降低，不过梅子是食品部落重要产业之一，采收后除了部分卖给农会，还会自行加工制成梅子相关产品，脆梅、梅醋等，创造部落特色产业。因为我们食品部落正在推我们自己部落的品牌跟产业哈，所以我们会希望说，像我们的不管是梅子这些东西，我们尽量就是品牌上就是以友善耕作，都不要打农药。四月梅子已经熟成，采收回来的梅子，族人特别加以清洗，去除杂物不良果后，准备制作成梅子酒。像这个时候，这个就只能做酒了，因为其实做酒也比较方便，它的工算比较少一点。如果做 Q 梅的话，还是有很多繁复的工作。可能就是祖先留下来的吧，因为那个梅，因为我们的梅子也种蛮多的，然后就是我们自己加工，然后我们再自己再行销。食品部落过去梅子种植面积至少有10公顷以上，目前只剩约5公顷。为了延续梅子产业，部落希望透过生产加工品建立品牌后，创造更高的价值。原视新闻法务了花莲周西采访报道。